咱节目当中要邀请一个重量级的人物，小英总统。大家好，我是总统蔡英文，今天非常高兴来参加美凤有约。耶，总统好。欢迎！总统，你今天真正要来做料理哦。肉丝炒豆干。总统呢，过去读书的时阵，拢流血去过关嘛，哈。对。起来先要安怎？不要饿死，吃饱就好了。那讲到咱这个豆干肉，那称为旁边拢无敢看。总统最近媒体都叫辣台妹。不会啦，你比较辣，你才是真正的辣台妹。谢谢总统。在台湾现在吃猪肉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，非洲猪瘟没有进入台湾，台湾的猪都很健康。近来又有个好消息，只要向国际组织申请，我们就是没有口蹄疫的疫区，所以将来我们猪肉出口就有希望了。是的，人家都很用心的，在台湾的猪肉好吃。好，因为我喜欢吃饭，所以我很喜欢吃肉丝炒豆干，这个是最好的下饭的菜。其实我也看你介绍过很多。哦呀，丁干妈刚刚有三个年轻人对你不来，你该分享是有什么给他啦？哎，我有关注啊，真的是很棒的代言人嘞。现在真的很多观光客都来台湾去投。是，哇！现在开始香起来了，香气都来了。这样子我们两个就合作完成了上菜了。好，哇！准备上菜喽！上菜喽！金汤，谢谢。为了这个剧，就是搭这个街景。哦，这个是很有年纪的欧多版。总统刚好来，那我们是刚好有一个阿嬷过生日。我看到了，那个是年轻的阿嬷。好，准备录影哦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。就你哦，福禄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哎呦哈！厉害！大家可以一起合照。哎，那胖妞不在啊？胖妞好幸福啊！小英总统，耶！小英总统要来，旁边是哪个大厨要做料理？他说就小英总统。我说他自己要下厨吗？而且真的就溜达哎。啊，我在旁边，我就今嘛来下导游，好，我就把汤就，到尾他还提醒我啊，汤油嘞，哦，穿好啊。而且非常亲密，可能我吃了太大嘴，啊，有时我砸掉。他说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意思就是说没关系，你就咳吧，就很贴心。我知你演技就好，所以哈，今嘛安尼啦，我来讲台语，啊麻烦你换做演技安尼。是啊。伊讲咱台湾朋友，你乃是外国朋友，欢迎来台湾，感受台湾人的善良。We welcome you to come to Taiwan. It's a very friendly and enjoyable place. 最后还有什么要跟大家说的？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，但是注意不要吃太多，要保持健康。我们小英总统 YouTube 的朋友 Bill 李佳就打来中秋节快乐。大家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喜欢吗？喜欢的话请订阅，并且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那我们会释出更多的独家内容的影片，敬请期待。